大家好，我是静听。这个花最后一排了，一排排的加，一排排的减，这有整一二三四五，这收一二三四五，这是最后一针了。这个花就算整个的勾完了，第一个花，这是三针。紫色的梦，情有多浓，还是一针变针，心就有多痛，从这个旁边起了一根柱子，突然的重逢，它这是最后一针花。风把回忆染落一地红，我已不再为谁而心动。最后一针花了，然后它这个柱子，每一针单针的这个单针的柱子就挺多了，就相应的多了，因为花质量减少，是最后一个。这个单针每针都是一针，每个柱子各一针。想起忆里最后的红枫，层层叠叠染红了天空，红尘香送胭脂香，加完了第一件件件，我们从此山水不相逢。今天成都又是艳阳天，天气不错。喜欢的老铁先记得关注我，然后再可以收藏每一个作品。我这是分着好几集，一二三四这样上的，分着好几段，因为一个视频做成一个视频，这个要超有点慢，时长超过了，所以只有分成几段几段的，只能解释给大家。你用唇印将往事尘封，拜拜。红尘未